注意看，眼前这位大哥一人养了超多条牧羊犬，让人惊讶的是，带他们出门散步时，狗狗们特别听话，有路人骑行路过，大哥伸手发令，牧羊犬们就乖乖原地不动，等路人走远，主人一声令下，他们才继续出发，不拴绳却有拴绳的效果。这些牧羊犬这么乖，也难怪大哥敢一人带这么多出门，原来全是让人省心的毛孩子，并且通过路人热情打招呼的样子来看，大哥一定是个很善良的人，不然毛孩子们也不会这么喜欢跟着他。